在 AI 爆发的时代，我们怎么用 AI 来制作产品，从而产生额外的收益？今天主要介绍2个只需要创意就能变现的平台。首先是这个 Astrcade， 它是使用自然语言来创造游戏。你可以不懂编程和美术，只需要有一个创意，让它进行一个实现。然后当你发布3个作品，并且有效游玩达到10万次以后，有效游玩就是要大约30秒的游玩，你就可以开启一个类似短视频的流量分成，从而增加一个收益。想要创建游戏很简单，点击旁边的 Create， 然后我们点击 Inspire， 这个时候它会给我们提供一些游戏的类型，我们选择第一个冒险，之后它会给我们生成一些更加具体的想法，比如这个龙之迷宫，我们就选择这一个，然后这里面是这个迷宫游戏的一些简介，包含了它的一个大体的背景。我们点击 Create， 这个时候我们只需要耐心等待一会儿即可。这个时候游戏就已经生成好了，上面它会给出游戏一些描述，然后下面有包括游戏的一些控制，包括你还可以进行一个编辑。然后我们点击游戏，这是一个恐龙，然后我们可以通过键盘来进行移动。这右边的话是以它的一个参数，你可以更改角色的颜色，你比如换一个红色，这样它就变成了一个红色的。然后这边是其他的一些可控的参数，这边是一些用到的 UI 美术资源，每一个美术资源你都可以在这里面进行一个修改。这边是代码，这边的话基本上我们都不需要改，将翅膀变大，蓝色的。它这个初次生成比较慢，之后的话就会比较快。看这样的话，它就把这个蓝色的翅膀变大。如果我们这个时候把它换成蓝色的，它的翅膀就会变得更大。这是我们修改美术资源，然后我们也可以更改一些其他的，比如我们觉得这个背景太难看了，让它更改一下背景，更换背景。这有什么区别吗？我没看出来。有些地方它难以实现，你通过多次的话，对话都无法实现的话，你就让它把这个提成一个参数，你通过参数自定义的控制的话，会好很多。然后这边是历史版本，你可以进行一个回退。你比如说这一版我不想要了，我想回到上一版，然后回退到这个当前版本，就是你当前选择的。这个时候它就回到了上一个版本。当你游戏做完之后，你就可以点击这个公开，或者说直接提交。1到3天的审核过之后会进行一个公开，在你的游戏就已经创作完了。在我的 My Game 里面就会出现这个游戏。另外一个平台是 Promotebase， 它允许你将 AI 的提示词当成一件商品进行一个售卖，比如这个使用 AI 来制作美食视频的，它的提示词就卖5.99美元，还有很多优秀的案例。那么我们如何上传自己的提示词呢？我们首先点击 Share， 这里面我们可以选择售卖的类型，然后我们这个提示词主要用来生成什么？比如说生成文本、生成图片或者视频。我们这里选择图片，这个地方选择生成的模型，比如ChatGPT Grok 或者谷歌的 Gemini 我们这选择 Grok， 然后名称起一个 Prompt 的名称，不要跟我描述，这里进行一个定价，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进行定价。我们这个地方需要填写对应的提示词，如果有变量的地方，我们可以用一个方括号括起来，中间的话是一个变量。这个地方我们选了 Grok 的 image， 然后文本转图片，这个地方是替换提示词的模板，比如将中括号的内容换成一个新的提示词，这个提示词不能重复，提示词生成的是什么样的效果？是否有参考图标？我们这里不选择。这个地方填写提示词的一些描述或者是具体的使用方法。最后你还要填写一个 AI 生成图标的绘画 Grok 的这个绘画链接，我们点击这个，然后粘贴在这里。之后我们就可以点击下一步，这里你可以选择支付的方式，然后还有居住的国家，继续往后提交就好了。以上这2个平台都是普通人可以将创意进行产品化的平台，只要你的创意能吸引到用户，就能带来收益，而且后期也不需要进行维护，平台只会对收益进行一个抽成。如果你想用 AI 制作独立游戏的话，就需要了解一下 TapTap， 它是一个非常适合独立游戏发布的平台，在全球有数千万活跃用户，上传游戏不需要版本号。
审核也比较宽松，而且平台对收益的分成也很低，相对于传统应用商店20%、30%分成非常良心。最后一个平台是 Gumroad， 你在上面可以销售美术资产、工程文件、应用程序等等。如果别人是通过你分享的链接进行购买，那么平台分成大约10%。如果说是通过首页购买的话，分成会达到30%。不过也有一些替代的平台。那么 Gumroad 的优势就是它的用户比较多，流量比较大一点。在这个平台上销售最好的商品就是帮助别人赚钱的商品，比如创造型的工具、项目的原文件。如果你做了些比较好用的工具，不妨放到这个平台。另外在国内提现的话，需要$100起步。本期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非常感谢您的观看。